呀，已经到了。同样是新山州后，那个氛围焕然一新的感觉。啊，这是什么地方呢？就是森林城市了。我们抱着看看的心态来了解这个地方。其实这个地方我也来过很多遍，但是我每次来啊，就是去那个沙滩玩玩这样子，走走而已，然后就回去了。啊，在附近吃下东西这样子，就主要是看看这里的房子是不是真的像大家讲的鬼城啊，没人住啊这样子啊。今天主要是看这个，是不是有人住呢？我觉得镜头可以看得到了。OK。这里不是拿来投资的地方哦，而是用最低的价格$32,000换来第二家园10年的签证的一个选择。这个地方纳入了第二家园的金融特区，也就是说，用最低门槛的价格买到房，换来10年的签证。这样的政策就可以吸引到一些退休人士啊、远程办公的人啊，甚至是想享受免税政策的人啦。今天是星期五了，人比我想象中的多，因为之前我来的几次哦，的人流都没有今天来的多。大家都在这里了。Amy 開心晒，Grace 又笑口噬噬。啊，看来你比較適合 CIQ。啊？今天真的很累，不简单。Golf Hotel 现在可以 check in 了。哇，好美耶！是这些人的吗？你拍一下子。啊？这个侧脸好。这个你要拍我的包？没有，哪里有？你自己要摆出来啊！哦，哎呀，眼前的这一幕让我想到我的父母啊，尤其是退休人士。这种两老过着即兴马上出远门的这种生活呢，是我父母的日常。所以好像这个地点呢，要去到市中心消费区的话，你15分钟可以来到 Iskandar，25分钟车程的话，你甚至可以去到 Bukit Indah 的 Aeon 消费区那一带啦。像我爸爸这种喜欢开车出远门的人呢，感觉就非常适合他们了。另外，我觉得这里也适合工作自由可以远程工作的人的。我这种还在为生活打拼的人，那就来住住玩玩就算了。那今天呢，选择住在碧桂园里面呢，这是我的酒店房。See you later。哦，在这里。今天入住在森林城市，到了酒店房了。OK， 刷卡，来做一个简单的 room tour。插卡，哇，很不错嘞，还有一个浴缸，房，very beautiful。那里正在喷蚊油，喷蚊油。车流量不多，人有看到，但不会说人流很高。整个区都是别墅 ，landed house， 很像田字屋。我这样子看的话，有使用痕迹，就是这房子已经有人住在里面了。那这里密度很低，人少，绿化多。我看到绿色还多过房子，这一點很舒服哦，有大自然的感覺。哦，地好大，全部區㗎。係咯，未做，所以係咪最少要30年嚟做？再有30年沒做。小曹說要帶我們去看他剛買的高爾夫球別墅。啊，走咯。在这里可以实现到小钱买别墅的梦想，每天打高尔夫球，每天在附近钓鱼。哎呀！Let's go. Let's go.
Hello，三个塞得去，塞得下在后面，大家都很瘦，有鱼啊，大家都很瘦。一个人哦耶！哇，这样就到了。那日本你直接可以。它的那个 landscape 自动在喷水的。啊，对啊，所以它这里的那个很美。这里他们现在讲每个月花很多钱在那些的。也是一个小地方。这边管理多少啊？我这套250马力。啊？对啊，就便宜。是咯。250马币啊。我们都是跟单一个月是吗？奇怪吧？我也当时很奇怪。还以为至少要500-600。没有了，254。哇，便宜。到喽。3层别墅，环境还不错。哦。填字物吧？它其实是帕特。嗯。但是它做到好像那个有一种别墅的 feel。属于0 house 哦。对。没有，它后面是空的。它是排屋，然后背后也有房间，就是3房里面最。就这一套吧，还是其他就这套一样价钱的？因为地越大，物业费越贵。对啊，所以是不是它就是属于地比较短的？你看花园有一些比较长。我不要地太大，地大的物业费贵啊。它是按地的算物业费。 Land area。对。254。对，254马力。哇，比公寓还便宜。哇哇哇哦！这里应该是客厅和饭厅了。到处参观一下，当成自己家，不客气了。楼下这里有一个卧室，这应该就是长辈房了，还是作为一个娱乐间、偏厅什么的，我觉得 OK。来，我们再看一下。哦，这里有一个储物间，往后走，晒衣房，露天的，所以确保衣服可以晒到太阳。储物间哦，这里就是，这个户型还蛮特别的，因为这里过来它是有一个有窗户的通风的一个厕所，外面还有一个绿地。而这些空间都是有大面积的窗口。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你可能真的会撞下去。楼顶很高哦，看。我去楼上看看。有窗口的，这里就可以看得到后面的结构了。它其实是4间连在一起的。在 KL 这种叫做田字屋 （Cluster Link House）。我们再往上走5步，来到其中一个房间。这房间是有阳台的，阳台看着你的车子。这里可以讲是风凉水冷啊，很安静哦。会住吗？会。你会瘦下来，真的。楼梯。不错不错。有什么？验房了吗？这套？验房。往上看，刚刚楼下那个应该是 one of the bedroom。有阳台的 bedroom， 这个房间显得更大。这肯定是 master room 了。因为它有浴缸，整体空间更大，房间的空间也很大，所以这里的房间反而是没有阳台的。外面可以看得到这个树，哇，反正绿化我是觉得做得不错了。配置我这样看的话，墙壁肉眼那些看都觉得 OK。再去看楼上，所以这里我们已经看了3个房间，然后来到这个算是第4楼，就有一个这样子的院子。这院子呢，
应该可以做 BBQ。如果隔起来可以做多一个房，感觉是这样。看一下那个空间，它是标准一个房间的空间呢。然后我看到那个洞，我相信是我的 outlet， 就是可以在那里做一个厕所的空间，出水位了。OK， 我们再往上看的话，好，这里是一个更大的 platform， 拿来做 party。这边有没有闻呢？是已经做好了顶楼盖顶的嘞。OK， 我了解呢，这些高尔夫球别墅其实有新的一期正在开卖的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来了解看看。上面这里有联系方式。这地方是位于新山啊，别墅100来万就可以买得到。或者如果你今天是想找个退休地方，在新山不一定要在市中心的话，或者这个会适合你嘞，对不对？现在这个别墅是有样板房的，这样板房啊，大家值得来看看。高尔夫球景观不特止啊，还要有个这样子的湖景在旁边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每天走几步出来就这样。但我相信啊，不是每一个单位都在这个这样好的位置啦，但这个相当不错。这个是这里的样板房，3层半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这个别墅跟刚刚那个是一样的没？一样。好像不一样哦。它只是材料那边不一样。我们可以去参观。看一下咯。哦耶，哦耶。哦，样板房放了家具后的样子，这样子大家比较容易的想象啦。大家都在欣赏这外面的湖景，而我就先进来看看这个样板间了。OK， 当然这里其实也是有好几个户型啦，这只是 one of the 示范单位。大部分的单位呢，这里都是有这个橱柜了的，已经有橱柜。这里很显然就是客厅、饭厅啦，然后后面这边会有一个房间，房间是直接看得到外面的景观，然后后面这边呢还有一个厕所，还有那个晾衣间。这个的户型有点不同哦，因为这里后面还有一个是厨房，相信这个是后期加装的啦。也不一样，这个户型不一样，这个不一样，这个房子比较大的。哦，这里有一个套房，有个套房哈。而这房间可以变成一个偏厅来招待客人。哇哦，湖景嘞，绿地景观。和你的户型不一样不一样，这个是小户型，还小户型哦。同样这一户比较稀缺。还有的。越便宜越快出掉，这边市场就是这样。这个的景观很美哦。对，它这套的话就是特点就是景观，再加上角头间，景观其实就已经十几十万了。角头间它是因为它有一些田字屋旁边是可以过车的，它所以说它没有固定好说是多少，对，它每一套的大小都是不一样的，它没有一套是一样的。对，有的地长一点、短一点，有的旁边没路。看楼上的模样。每个房都算是主卧房一样，它的大小 OK 的。哇，这个景观，我正在想吉隆坡还在哪里有这样子的房子，或许有，但不多，随处都找得到这种景观，在这里，吉隆坡应该对很难。是，它整个结构其实是和其他的是一样的哦。这个房，哎呀，有点离谱啊！哪里找嘞？这种景观，还要做一个开放式的浴室哦，你看。但是我相信这是后期加装的啦，原装交付不是这样。但如果真的做成这个样子的话，
这个卧室是 L 型270度全景观。好，準備看啦，都有嗱，千萬哦。啱沖完涼出嚟啊！係要吹頭啊而家。嗯。哦，原來呢度係加蓋頂嘅，呢度唔係原裝。誒係咩？係啦係啦我。哋上到嚟咗咩？上到嚟咗咯。哦，係哦，係哦，啊，多數加啦，對面都係有加加嘛，的。對面也是有加。加了都不自覺啊，就像多了，就是第3樓一樣。我試過嘅，沖涼房點解咁啊？我應該着件衫沖涼。這個裝飾太厲害了哈！嗯，可能你有的投資產業很多了，你有很多不同的投資組合。那今天如果你只是想靜靜的選一個想要過日子的房子的話，就單純考慮一個環境優美的別墅，在新山這裡有高爾夫球別墅。新山別墅我們看完了，現在趕下一個行程，去到森林城市的消費區，以及去了解它這邊的配套發展計劃現在是什麼的情況。現在我們來到了這個是它的 Forest City Water Park， 也就是最大的銷售廳的那裡。而這個位置它是更靠近海岸沙灘的。然後到了現在大概7點多，過來這裡小小散步一下。現在我來到呢是7點這個時間，人不算多的，但是周圍儘管是這樣子，我看到它的綠化還是做得蠻漂亮，那水是乾淨的，泳池都有照顧到這樣子。再過去看看海灘沙灘是怎麼一回事。开始看到比较多人都聚集在沙滩旁边了。我觉得有人选择来这里过这个傍晚呢，可能就是因为在新山你要找到海边很像槟城的这个氛围啊，马六甲这氛围的话，新山的这个位置，我觉得它算是一个代表的地点，还是感觉很不错的。这海边真的非常舒服哦，除了看到有居民之外呢，也看到外来的人专门过来这里玩的都有。反而是这里的商业区有点可怜啊，人潮不怎么样。但据我所知，这里即将也会开放一个全新的小商场，所以到时候应该会有更多的选择。现场看到呢，其实是有很多的商店正在做装修，陆陆续续的正在准备开张，拭目以待，希望它越来越好吧。这个消费圈呢，主要是吸引那些想要免税买酒类、巧克力啊这种商品的，所以这里还是可以吸引到一定的人潮。哦，这里有一个 CIMB Bank。为什么这个 KK 是白色的？哦，也比较大哦。1塊的東西你要免它去哪裡？5毛？看麵包咯，看麵包我知道多少錢。沒有麵包通，它沒有免稅的，啊？一樣的，2塊6。沒有便宜，你要看。誒，沒有2塊6好像也是比較便宜。你要看chocolate，看啤酒，看香煙。那 chocolate 就不用在這邊買咯，就直接去 chocolate 的免稅店咯。晚上也是在新山這裡吃了個晚餐，食飯咯。來，這個是一個小黃。還有我自己的。哇，吃完飯了，現在回酒店休息了。啊，這裡外面現在應該是漆黑一片，啊，只有鳥的聲音。哦，原來森林城市晚上真的是有點烏漆嘛黑的啊，外面還可以看得到一點街燈。啊，來到這個酒店的話呢，啊，就開始看到一些燈光，漂亮的燈光。OK， 然後行程滿滿的一天，要休息一下了。明天還會有一個項目講解的環節，然後我們就回吉隆坡了。本來還講好要在這裡打那個推桿高爾夫球的，但後來因為行程真的是有點滿，然後也不知道明天有沒有時間這樣子做。又回來酒店了。
外面的景色就是这样的哦。大家晚安了。The next day. 到了隔天，就有森林城市的专员来为我们讲解沙盘以外的细节。大概会给你大概讲解一下这个整个沙盘，我都知道它有一些很好的一些政策。Family Office 的话，他们能享受到0%的税率，高达20年的期限。森林城市它有它特殊的一些政策，就只要是2家，像我们做房地产的，我们都知道对森林城市的门槛是多低，就是只要是50万马币就能在这里买房，3万2美金，50岁以上就从谈就可以拿到第2家园了。如果50岁以下呢，6万5美金。现在有自驾的巴士通到新马第2关卡，一天大概有15趟的巴士。Hot selling product 嘞。我刚刚说的那2套，就是那个56 square meter 有40。如果不是在这个类型的话 ，confirm 是 golf， 因为 golf 的别墅的价格优势，因为它是有地住宅。昨天你们已经看过了，我们有2种户型罢了，一个是2房的，一个3房的。目前的客群来说呢，最大的客群就是新加坡客户。那今天你们不相信我，一下去就可以看到一排全都是新加坡车。那如果是你们是一个买家，我会送你们什么？我会送你们5到7年的一个 membership。我有一大堆客户是不会拿出。主要是纯粹喜欢这个环境，纯粹喜欢这边的环境。对环境。那我们现在的业主，整个小区的业主来说，50%是中国客户，还有50%是其他国家。那其他国家的现在的占地比例呢，最多也可以说是韩国和美国，然后加上新加坡。OK， 从平面图就可以了解到啦，它的地点就准在高尔夫球酒店的隔壁的这个小区，面向着高尔夫球地。所以这里的话，刚刚提到的2房和3房的别墅呢，它们都是有可加盖的楼顶，也就是2房变3房，3房可以变4房的。OK， 然后都是有高尔夫球景的这个房源。这里是金融特区，所以这里的购置税、税金、2家签证门槛都是最低的。这就是政府想要把这里搞起来而打造的一个措施。OK， 到了这个新山之旅的最后一天，现在吃完饭要回去啦，拜拜。我是一个吉隆坡人，这一次的新山看房之旅总算让我理解了，即便是同一个国家，不同的州属都会有不同的消费习惯、文化差异。那说到这个经济特区的签证是不是真的实惠？我觉得这是本地人没有办法感受到的事情。以上纯粹是我对新山的看法。今天的分享就到此为止了，记得 like、follow、subscribe 我们的这个 channel， 我们会定时的分享不同的房产影片的。我们就下一期见，拜拜啦。